最近的上海一直在断断续续的天晴暴雨中循环，这场大雨今天的预约单也都全部取消了。因为确定今天不会有人来，开工作室之后每天焦虑的心情反而平静了下来。今天唯一的客人是我亲爱的爸爸，一早就来开着门等我。我发现香蕉加燕麦的组合真的饱腹感超级强，一杯四五个小时都不带饿的，可以试一试。Hello，怎么了？没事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这个厨子又倒下来了。趁今天没有客人，把这边稍微整理一下。这个含羞草啊，被我碰了一下全收起来了。这个是邻居给我送过来的，之前还接了我半卷纸胶带，然后就送了我一个含羞草，一碰就收起了。那收饭区就变成了这个样子。这个主子也倒了，因为要有夜市了，六月份要弄夜市，所以这边场地上就特别的乱。我们介绍一下我的新食堂，我觉得他们家的面特别的好吃。他现在胀开来了，我想欺负他一下。好可爱呀。好了，不跟你们玩了。邻居拿了他们的设备过来，需要帮我录画画，感觉他们的设备好专业，好玩。嗨，欢迎进入我的 vlog。第一遍画的时候不小心稀释剂加多了，然后颜色上不去，我刚才又补了一下。这幅画总共画了
20多分钟。下面的是天空，然后我这边画了一个小湖。我之前画这个山的时候，我觉得我画了那个三个有点太均匀，我又把它稍微改了一下。上面是那个云，我最近想画一系列这种小小的，因为我那个小小的已经所剩无几了。先这样，明天再画点别的吧，暂时没有太多的想法。为什么不让我摸你的爪爪？